不靠人设，为爱情长跑多年，两人越来越高调，时常在公开场合互相放闪。24日迎来吴康仁41岁生日，帅如威在第一时间就发文献上祝福。他先是表示，突然有位复读男子拍了我的肩膀，指着时钟，又用拳头表示麦克风，嘟到我嘴边说 say something。一位是要被男友叮咛太晚睡的邵雨薇，赫然发现原来是吴康仁生日，当下很大声唱了生日快乐歌中文版与广东版。赞吴康仁去年付出的一切，今年都有很棒的丰收。笑说其实我也是有帮忙顾家顾猫的功劳吧。最后更甜蜜的一语双关，生日快乐我们家优秀的又帅气又努力的人。25日也刚好是金马奖颁奖典礼，这次吴康仁入围第60届金马奖最佳男主角，高实力再度备受肯定。而邵雨薇也不忘填注，复读青年获奖无数，再度闪瞎一票网友。you